国内最经典王牌音乐节目再度回归，史上最年轻导师组合为时代发声。他就是我心中的所爱，他真的是我们战队的定海神针。原创赛道火爆登场，等等，风够暗了，你也暗了，等等。我跟霆锋认识这么久，从来没有看过霆锋变得面红耳赤。最强车轮抢位战，步步惊心。这一轮的大街头车轮战，就像一个石头丢下去，惊起了千帆浪。致敬青春，好声音在中国。很难放弃掉我心中的那颗宝石。外人看着这是一种折磨，但你可能觉得是一种享受。我觉得他们的优秀不在于他们的表现，就是在于他们的热忱。中国好声音2020就在星空卫视。